情况，我夜间要不要及时把他送到医院去呢？我们有很多孩子，只要晚上睡觉他就咳嗽，这种情况，我夜间要不要及时把他送到医院去呢？多半孩子家长都会带孩子看病了，都准备了有些药。我们主要是护理，第一，可以把那个枕头抬高，一抬高以后，他鼻腔的分泌物是不是就流出来了？不会往后流了，对不对？孩子就舒服一些。第二呢，调整一下孩子的睡眠姿势，右侧睡一段时间，左侧再睡一段时间。我们家长受点辛苦，从下往上拍拍背，让他的痰能排出来。第三点呢，就是秋天到了，天气比较干燥，我们尽量让房间不要那么干燥。如果有加湿器的，我们用点加湿器；没有加湿器，我们放一盆水呀就行了。当然，这种夜间咳嗽如果很严重，一定要上医院。